好的，我们很快就进入到了微信开发的第四天啊，我也感觉很紧张，会不会七天搞不完呢？我自己感觉啊，大部分时间是在扯淡。那这里呢 ，Scott 老师向你保证啊，真心不是扯淡啊。基本上你耐心的听到了这里的话，至少有两点你是已经弄清楚了啊。第一个呢，微信开发并不神秘，你看我们申请啊、验证啊这一堆的事情，无非就是按照官方的这个文档一步一步的走下来，老老实实的去做，也没有太高的门槛。那第二个呢 ,Node.js QA 框架也并不神秘。你看上一节课程呢，我们串了一遍这些知识点，什么回调函数啊 ,promise, express, QA 中间件啊，其实就那么一回事吧。无非呢就是通过一些技术手段让编程的体验呢变得更好。那本质上呢都是对于某个场景无论是同步异步通过这种方式来舒服的写代码，来舒服的拿到的一个结果。所以呢不用怕，只要你动手做，耐心做，总是可以搞定的。那今天呢我们会代码写的多一点。首先呢我们要对之前的代码进行一个封装。我们已经实现了一个自动回复，只不过这个回复呢是写死的一个回复。我们现在要把回复的这些代码给集成到 WeChat 这个构造函数上，让生成的这个实例来帮我们搞定一些别的事情。我们到这个祭奠介词里面，那这里呢这一堆的这个回复的 XML 的模板就要被拿出来，不要放在这个文件里，所以我们需要再创建一个新的模板文件，里面专门放这些模板文件以及一些处理的这个函数。同时呢我们看到这里的这个回复的 XML 的这个结构呢是通过引号和加号这种方式给拼接起来的，非常的辛苦，所以我们也会用到其他的这个模板库。那首先呢要把这个 XML 的结构给编译掉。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按照字符串完全写好这个模板，然后再通过模板引擎的这个能力把变量呢逐个替换到里面的账户符那里去。模板引擎有很多，我们用 EGS 来实现，因为它更容易去理解吧。那另外呢在 JS 里面写大段的这种拼接字符串实在是太变态，我们再通过一个小模块叫做 HereDoc 来帮忙，大家一会儿看我写就明白了。现在新建一个 JS 文件叫做 Tempo.js 啊，把这个拷贝出来，tempo.js 首先引入这个 EGS 啊，当然这个还没有安装，然后再引入一个模块叫做 HereDoc。这个 HereDoc 特别好用，大家来看一下啊，说明一个变量 tempo， 然后呢来调用这个 HereDoc， 然后对这个 HereDoc 传入一个 function。那么这样呢这个 function 就作为了这个 HereDoc 它的一个参数。然后用法呢特别简单，在这个 function 这个函数体里面加上这个注释。在这个注释里面放上我们需要这个获取的字符串。在这里呢就是这个模板。来把这个引号和加号拿掉。那么这样通过这个 HereDoc 就能获取到里面的这一段字符串了。获取到这个字符串以后呢，我们会用 EGS 这个模板引擎去把变量替换进去，所以这里这个变量我们还要把它修改成为这个 EGS 里面的这种占位符，通过的是包裹起来的这个摆放号线框摆放号，这里同样是摆放号线框号。那这里呢我就放上这个 to username 好了，下面呢就放这个 from username， 也要把这个账户符拿过来。这个 now 呢就换成 create time， 然后有一个 message type， 把这个 text 也做一个替换，就叫做 message type。
那这里的这 content 这是对于类型是文本的方式的回复，所以这种呢就只能满足是消息类型。那我们要把它变得复杂一点，来支持这个图片的呀、语音的呀、视频的呀，甚至是图文的。我们把这个 XML 的这个代码也一个一个的弄进来。那我 content 这个呢，就是因为它是只能用于这个消息类型，所以呢我们要对这个 message type 做一个类型的判断。做这个类型判断呢，在 EGS 这个模板里面也是支持的，所以同样是这个用这种障碍符这种方式 if message type 如果是 text 这种文本类型啊，把这个 message 放到上面去，把这个 content 放到这儿来，是文本类型的话那就是放这个 content 了，对吧？这里呢是else 还需要一个关闭的这个大括号。那第二个就是 image， 下面语法都差不多。那先来把这文本类型的content 里面替换一下，就是这个纯文本 content 好了。那第二种是图片的这种消息类型，我们需要去翻一下微信的这个文档，我们找到这个发送消息里面，找到这个被动回复消息。那第一个呢是回复文本消息，我们刚才已经写好了。然后呢这里是图片，上面的这个发送给谁，包括这个发送来源方 createTime 这些都是死的，不用变，我们只需要把这个拷下来image media ID 这个东西，然后丢到这儿。这个 media ID 呢，我们通过这个障碍符把它包起来。放一个 content 点 media ID， 然后就是语音类型。再拿下了一个 else if。这个就是 voice， 找到文档里面的语音消息，把这个拷下来，这里同样是 content 点 media ID， OK， 然后是这个视频了，是吧？啊，视频呢？视频呢？这里稍微多一点，这里就是 video。video 这个稍微复杂一点，里面多了几个字段，来把这个拷下来，替换进来。所以这里呢，就只要你比较细致就行，也很难出错的。然后这里是这个 title 了，我们放上这个 title 以及这个描述，视频的描述 description。放好了视频的模板，接下来就是这个音乐类型了，这个 music。找到文档里面的音乐类型，把这个 music 这个标签给拿下来，这里面更多了一些，多咱也不怕，这些这个字段呢都是定死的，照着复制就行了。然后是这个音乐的它的这个描述，以及它这个 music 这个 ER 地址啊。这里呢我们就不再转化这个字段大小写，就严格按照文档里面的这个字段它的这个大小写直接替换上好了。 HQ 呢这个是高清的，就是品质更高的音乐的这个ER 地址。
还有这个 Media ID 了。这个是这个这首歌吧，就是它的这个封面图，最后就剩下一个图文了。图文其实是一个重头戏啊。我们找到图文在文档里面的位置啊。可以看到啊，除了这个article 的这个字段以外，还有一个 article count， 就是图文的这个文章的这个个数。而且这个 articles 它其实是一个数组，里面可以放多篇图文的。我们先把它拷过来吧。所以写到这里呢，我们就需要去思考一下，我们传进来的时候这个 content 它是怎么样的一种结构吧，或者怎么样的一种类型。那对于图文来说，因为它是可以便利的多图文，所以说这里的 content 应该是一个什么，是一个数组，然后这个 article count 呢就根据这个数组的长度来进行这个判定。所以这里呢就直接放一个 content.length 就行了。然后要对这个图文进行一个便利，因为图文可能是有一个，也可能会有三个。那便利呢在 EGS 里面可以这样来写。同样需要这个间括号包括摆放号来包裹起来执行的语句。对这个 content 这个数组进行一个 for each 的一个循环。然后就拿到里面的这个 item。下面这个 item 就不需要了。然后这里就是对每个 item 去取出里面 key 所定的这个 value 了。所以是 item.title。以及 item.description。以这个 item.pickURL。我们就原封不动啊，直接把它放进来。以及这个图文的链接地址 item.url。我这里这个 pickURL 是一个图封标识，那我们就顺手把上面这也给替换成这个图封标识吧。music。url HQ music url 以这个 sum media ID。 然后便利完以后呢，还需要有一个结束的这个语句，并且接词差不多。在这里呢，首先放上一个关闭的大括号，然后放上一个这个括弧，这样就是对于 for each 这个 function 它的前后呢就已经闭合了。但是还缺少一个这个 if else 它的一个结束的这个语句。所以在这里呢仍然需要一个摆放号，里面是一个关闭的大括号。那么通过上面这一大段呢，我们就拿到了针对不同的消息类型所能够获取到的这个模板它的这个字符串了。然后下面我们需要来编译这个 ES 这个模板，然后再把编译后的这个模板函数给暴露出去。所以这里呢我们首先通过一个这么一个 compile 的吧，调用 ES 的 compile 编译这个函数，然后传入 temple。 我们在外面还是暴露一个对象好了，完以后我们又增加别的这个模板呢，是吧？所以 expose 等于 module .expose 在这个对象里面 compile 的。那这个模板在提出来以后，中间件里面的代码就可以删了，就该删的就删掉了。所以这里呢就需要再改一下了。但是我们把这个删掉呢，比如说是 XML 吧。那删掉以后呢，我们怎样获得这 XML？ 我们倒着推拿到这个模板文件的字符串，然后通过 EGS 这个引擎传入变量。所以现在要拿到这个变量，这个变量就是我们要回复给
这个模板的变量。那我们怎么能够回复给模板变量呢？前提是说我们先收到了来自微信服务器的推送的这个消息，然后对于这个消息做出了这个解析，针对这个解析然后制定一些回复的规则，再把这个规则所拿到的这个结果作为变量传递给刚才所写的编译后的这个模板。我们先把这段给删了，因为我们已经是解析好了 message， 然后现在我们需要把解析后的 message 给挂载到这个 this 上面，就 this 点微信吧，等于这个 message， 在后面我们就能从这个 this 上面拿到在前面所挂载的这个 message。 那接下来怎么办呢？我们其实已经是处理完了解析信消息，那就应该是把控制权给交出去，交给外面的业务层，让他来决定这里如何对解析后的微信消息做这个分析和回复。于是我们就可以直接通过一个 yell 的来暂停这里，然后呢走向外层逻辑，那么改变一下执行的上下文就好了。那假如说外面传入了一个控制器吧，叫做 handler， 我们这里通过一个 yell 的 handler， 通过这个 call 来改变这个上下文，然后把 next 作为参数传递给这个 handler。那在之后呢，请求和响应的流程会再回到这里，这也是 KOA 中间件的这个典型的特征，我们上一节课程里面已经分析过了。那么这个时候应该就是外层的逻辑已经处理完毕了解析和回复，这里就应该是真正的回复了。我们直接调用 WeChat 的一个 reply 的方法，比如 WeChat 点 reply 点 call this。那显然这个 WeChat 它是没有这个 reply 这个方法的，所以我们需要再去到这个 GOT 函数里面去实现一下。我们找到 WeChat 这个 JS， 在最底下吧，我们对 WeChat 它这个原型上再增加一个 reply 的一个方法，由于这个 reply 所处的这个上下文已经被改变了，所以这里的 reply 就是当前请求响应的 context， 所以我们已经在它之上存储了微信的这个消息以及外层业务的回复，那么这里自然也可以通过 this 去取到，说明一个 content， 通过 this 点 body 拿到回复的内容，然后说明一个 message， 通过 this 拿到这个微信，然后把回复和消息作为参数我们要传递给一个工具函数，让这个工具函数来生成我们所需要的 XML 的结构，然后就可以进行回复了。那声明一个 XML， 那么这里呢通过一个 util 的工具函数上有一个 temp 的方法来获取到 XML， 那显然工具上是没有这个方法的，所以我们还需要到 util 里面去实现一下。我先把下面的写完啊 ，this 的 status 改成200 ，type 回复的这个内容的类型是 application XML， 类似的 body XML， 我上面呢来引入这个 util， 是同层的 util。然后到 util 里面，我首先引入这个 temple， 也就是模板，是同层的 temple， 然后暴露出去一个 temple 的一个方法，用 expose 点 temple， 拿到了 content 和 message 两个参数。在 temple 的方法里面拿到的参数，我们还需要适当的合理化操作一下，就可以套用这个模板引擎了。那首先声明一个 infer 吧，声明一个 infer 对象来临时存储回复的内容。默认的这个 type 是 text 类型，然后 from username。是 message 的
from username, 出 username 是 message 的 to username。那如果这个 content 是一个数组的话，那我们就认为这个 content 是一个图文消息，把 tab 改成 news。那如果外面我通过 content 传递的这个 content 的 type， 那我就会覆盖它，否则就会取上面我们所默认的这个 type， 或者是根据 content 是否是数组判定它是图文这个类型的数据，再把 content 付给 infer 以及 createTime， 你有一个 date， 通过 getTime 方法拿到这个 time 时间戳，拿到这个 message type， 把 type 的值给他，拿到要回复回去的 OpenID， 也就是 to username， 就是上面所定义的 from username。同样 from username 就是上面的 to username， 然后返回回去，通过 tempo.compile。我们在这个 infer 里面所合理化后的字段，是用来被传递给模板的，所以要跟模板里面的这个章鱼符要一对应，也不能有大小写的这个差别。我们来检查一下。这里写的是图风标识。那我们来到这个 YouTube 面来改一下好了。就把它改成这个图风标识吧。这里不是 music， 这里是 news， 看来粗心了。那到这里为止呢，这个中间件关于解析回复模板的提取都已经是抽象成雏形了。我们再把用到的模块来安装一下，通过 npm install peerdoc js。 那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回到外层的业务逻辑里面来定制我们的回复策略了。